来上3个小光头，一口一个。必须加辣子才过瘾。来个大海里的星星，呵呵，漂不漂亮？有没有吃过的？有吃过的给大哥点个双击。哎呦，这个是吃里面这个黄。哎呀，这个过瘾。有个勺子吃就行了。哎呀，今天来一个海面条，必须要加辣的才过瘾啊，对不对？哟，太厉害了！不求大家老点双击，看着过瘾就行。来上一张纯天然的海洋面膜，听说他要这么吃。哎呀，再来点红油。不仅能敷，还能吃。哎呀，太狠了。嘎嘣脆。都说大狗最近都不够拼了，今天我也来一个头开海胆。感觉过瘾的老铁，给个双击。哦，这里边是啥也没有啊。老铁，给个双击，给就给一个吧。哦。流血了，都说大港飘了，最近也不拼了，也不给我双击了。是这样的吗？
老铁啊！搂的。爆头！哇，一口下去，除了黄就是沫。海鲜要给我说，搂个大海螺，哟，哦呦，精华，这个裤蛋拿下来，干挤下来。大肉过瘾，老铁给个双击，加关注。搂个小龙虾，好久没吃了，馋它了。哟，嘿嘿。哇！哦，带黄的，母的，混，哎呦，搂个大海螺，好久没吃海螺了。哎嘿，哎呦，漂亮！来点红油，红油版大海螺。哎呀，过瘾！把这肝拿下来。大肉，一个字，真爽！来了，哥姐们，中秋节快乐！海鲜小锅，哟，来个海星、龙虾、大海螺，一小锅，小跑，来点料酒，老抽，越狱。今天来个七喜版的啊！好，
超级，加关注。